欢迎收听由趣月有声出品的有声书《武神厨彩》，作者按摩师，演播麦小布、萧天意。第837集。祸从口出啊，他森然说道。秦晨呵呵一笑，你的眼睛也瞎了啊？连俺的女人也敢觊觎，今日不将你揍成猪头，俺出不了这口气。你的女人？旭东升不由得暴怒，他第一眼看见姬如月的时候就被深深的迷上，这样的角色，这样的雍容，这样的高贵，这样的骄傲，这样的女人也才他才能配得上。若非如此的话，他也不会如此的努力为姬家办事。至于秦晨，一个山里野人，怎么配得上如月那般高贵的人物呢？你找死！他吼道，头顶之上气血颤动，一轮大日升腾而起，宛若是旭日东升。这是他的血脉，旭日血脉。血色的大日爆发出刺眼的光芒，化作了一片火海蔓延而来。同时，他手中的战刀之上，刀芒爆炸，化作了一柄火焰战刀，杀气冲天。得到地兵增幅之后，他彻底爆发了，一道道符文从那战刀之上亮起，头顶的血脉如同太阳一般炽烈，血脉涌动，他身形半腾于空中，有若天上降下来的战神。这一幕看得下方无数女性们变成了花痴，莫不是眼泛桃花，恨不得对这个英俊神武的男人投怀送抱。相比之下呀，秦晨这个野人简直是太粗鄙了，一身的兽皮，双手握了一根棍子一般的长枪，十分的不雅。只有紫云仙子例外，他眸光闪烁，相比旭东升，秦晨看似粗鲁，实则是更令他心血澎湃。因为他是见证了秦晨强势崛起之人，从道山一路横扫，如今在挑战姬家外来者第一天骄。秦晨吃了一声，目光一扫，废物，最多一百招俺就把你打趴下。放肆！旭东升怒吼一声，身躯一震，轰的一下，他爆射而出，向着秦晨冲了过去。头顶的血脉大日猛地爆出了刺眼的火光，战刀抬起，化作无尽的火焰刀河劈落而下。天地被无尽的火海给笼罩了，周围诸多观众们只觉得眼前一片赤色，炙热的气息弥漫开来，惊得众人纷纷后退，根本什么都看不清了。这可是一位接近初期巅峰武帝的天骄在全力出手，武帝之下没几个人能看得清楚，只有这些姬家的武者长老们才看得到旭东升化成了一道火焰流光，一刀劈向了秦晨。秦晨咧嘴一笑，猛然的出枪，轰的一声，他这一枪刺出，虚空顿时被扎爆了，形成了无数道褶皱，那画面真的是诡异，空间居然也能形成褶皱。他的身体力量何等强大，不灭圣体第七重，论力量和防御接近后期武帝巨部，这一枪刺出之后却是后发先至，直接是来到了旭东升的面前。旭东升大惊，想也不想，真元凝聚之中身前形成了一道火焰铠甲，迎向了秦晨的攻击。怎么会如此之快？他在心中怒吼道，这样的出枪速度不合常理。秦晨枪尖轰在了火焰铠甲之上，扑的一下，层层铠甲顿时崩碎，长枪长驱直入，轰向了旭东升的胸膛。看到了这一幕，姬道元、姬道灵等人都是无声惊呼，大家武器相差不大，旭东升的修为更高，实力应该更强才对，第一时间就应该占据上风。可现在呢，旭东升的战刀还没劈中秦晨，秦晨的长枪就快扎向旭东升身体了，这又怎么可能啊？而且秦晨的速度也太快了，仿若是后发先至，一个半步武帝的速度怎么可能会比一个初期武帝还要快啊？这完全不符合常理啊！如果换作是别人，兴许根本来不及闪避，第一时间就要吃亏了，败落下来。可旭东升呢，乃是盖世天骄，
居然能从体内迸发出无数道火焰流光，向着秦晨的枪刺尖轰过去。而他手中的战刀更是狂暴无比，强势战下，没有半点后退防御的姿势。这是一记妙招，不但可以化解自己的险局，还能给秦晨造成重创。谁让对方居然敢孤枪深入的呢？旭东升自诩以自己的修为完全能挡住秦晨这一枪，而秦晨就不一样，这一刀斩下去，秦晨一个半步无地，不死也要重伤，彻底成为废人。秦晨哈哈一笑，长枪包裹着真元，根本就没有收枪的意思，扑哧一枪扎出，与那无数火焰流光碰撞在了一起，可怕的轰鸣声响彻天地，黑色长枪的虚影和真元疯狂的削弱，可是最终还是突破了重围，轰的一声刺穿了旭东升的铠甲，扑哧鲜血横飞，旭东升胸口被扎出了一个大窟窿。可是与此同时，旭东升的刀光也是斩中了秦晨，轰隆隆的无尽的火光将秦晨彻底的吞没了。轰鸣声中，旭东升被震退了上百丈的距离，头顶的大日暗淡了下去，让众人视力得以恢复。待得众人看清楚之后，众人都是张大了嘴巴，只觉得一股寒气从脚底滋生，脸上写满了难以置信。旭东升的嘴角居然带着血，而且他的胸口出现了一个大窟窿，有鲜血从中涌出，差点被扎了个对穿。旭东升居然受伤了，这让人怎么相信呢？他可是姬家外来者中的第一天骄，一路横扫的存在，之前在墨家对抗中，连墨家的一名九天武帝都不敢与其强势对敌，现在居然被一个半步武帝击退了，而且受了伤，这谁说出去能信呢？可是在场驻地上的所有强者以及无数姬家天才的强者们，此刻都是亲眼目睹了，这确定不是对手营造出来的幻境吗？而反观对面，无尽的火焰散去，秦晨身上一片焦黑，可是他却咧嘴笑着，居然没受伤，起码这身上没有明显的外伤。嘿嘿，你的刀确实挺强的，可惜啊太慢了，根本就劈不着奶奶，而且奶娘说了，咱们大山里的人最重要的就得是皮糙肉厚，凭你那三脚猫功夫还伤不着俺呢。秦晨咧嘴，身上的肌肉球结如同古铜一般，散发着澎湃的气血。姬道陵他们看到了，先前关键时刻秦晨身形后仰，硬生生地躲开了旭东升的必杀一刀，只是被他无尽的火焰真元给席卷中，这才并无大碍。只是这也足够让人震惊的，旭东升手中的战刀同样是地兵，哪怕是并非直接斩中，光是刀气和真元便足以重伤一般的九天武帝了。可秦晨呢，一个半步武帝居然一点事儿都没有，他这是多皮糙肉厚啊，不会是伪装成人形的落血山脉凶兽吧？他，你该死！旭东升难以置信，仰天怒吼，气得再次吐血。他的反击虽然打在了秦晨的身上，却是根本没造成什么影响，对方的体魄无比的惊人。说出这三字的时候，他的声音一顿一颤，因为秦晨这一枪用上了规则之力，让他的伤口不住的被撕扯，说话的声音自然就颤抖。秦晨只是抖了抖枪道，哎，你皮还挺硬啊，反弹的我手都有些疼了。众人都无语了，你用枪刺穿了别人的胸膛，居然还说人家皮硬，你这不是埋汰人吗？你再硬有你硬吗？啊，一刀被劈中了居然一点事儿都没有。旭东升面容肃然，已然是怒火强行压了下去，他冷冷看着秦晨，身上的气息居然在缓缓提升，目光愈发的凶残。没想到你居然修出了一丝规则之力，
距离无地境只差一步了吧？秦尘先前的一枪中带有规则之力，否则根本就不可能破开他的防御，甚至此刻他的体内还是一片的沸腾，身体之中充满了残留的规则气息，影响了他的真元流动。他完全调整了心态，在姬家之中绝对没有任何人可以威胁到他的地位，若有就一定要别人清楚。不过我修炼的可不止火焰规则。他散发出可怕的杀意，整个人好像化作了一把屠刀，可以灭绝天下一般。秦尘的眼睛微微一眯，杀戮规则？知道就好。旭东升傲然说道，他能够无敌于同级别强者，绝非是因为他血脉中的火焰规则，而是这杀戮规则。杀戮规则不同于普通的火焰、大地这些规则，乃是诸多规则中杀伤力最可怕的规则之一，而且感悟难度极高，一旦修炼成功，将会造成一般人难以想象的杀戮力量。平时他很少完全显露出来，一般人呢，都以为他只是修炼了火焰规则，而这一张底牌他往往都会留在生死之间才会施展出来。但现在他忍不住了，秦尘勾了勾手指道，来啊，成全你。旭东升身形杀出，咆哮一声中，杀戮规则化成了一把刀光，血红如染，通的一下，杀戮规则与他手中的战刀完全融合，如同闪电一般的射出，要将秦尘死死地钉在虚空中。秦尘还是使用肉身力量，长枪展开，向着旭东升迎击而去。杀戮规则而已，很厉害吗？两大天骄对轰着，旭东升只是接了几招，则是木然色变，因为他每打秦尘一招都是浑身打颤，难受的无法形容。他无法相信，而且秦尘的枪法之中竟然同样拥有一定的杀戮之力，竟然也是杀戮规则。你怎么可能也修炼了杀戮规则？他失声惊呼。咋了？难道只允许你一个人修炼啊？切，一个小小规则用得着这么大惊小怪的吗？你秦尘不信，他其实除了最强的空间规则之外，其他的如杀戮规则呀、毁灭规则呀、火焰规则、大地规则呀等等等等，哪一个规则不也都修炼到了极其逆天的远古？只是因为九天神帝诀的特殊属性，这些规则无法当成主要的规则来修炼而已。其实啊，光论规则的领悟，秦尘远远凌驾在旭东升之上，特别是他最近成为了天生道体之后，对规则的亲和力达到了一个令人发指的地步，旭东升拍马都来不及赶。因此秦尘施展杀戮规则对旭东升对轰，竟然是反而将旭东升给压制，令其完全落在了下风，所有人都是头皮发麻，完全无语。他们知道旭东升依靠的是火焰规则入道，即此突破的九天无敌，杀戮规则只是辅助的，尚未达到登峰造极的地步。可是再怎么样，旭东升那也是九天五帝的强者，可如今才是半步五帝的秦尘居然能施展杀戮规则将旭东升完全给压制了，难道秦尘在杀戮规则的感悟上比旭东升还要可怕吗？如此领悟能力，此人不会是想用杀戮规则入道吧？想到这儿，众人纷纷倒吸了一口冷气，这是要逆天呀！天武大陆绝大多数的人都是用普通规则入道的，因为其他的规则入道实在是太难了。若是秦尘真的能用杀戮规则入道，成就九天武帝的话，那他天生便是一个战士。难怪秦尘之前可以以一敌百，因为修炼杀戮之道，那都是战斗疯子。更不用说是准备用杀戮之道突破九天五帝的变态了。嗖的一下，天空中不知何时姬家大长老出现在了这里，此刻看着秦尘目光闪烁，显然也是震撼万分。
不可能，你怎么可能比我还要强？旭东升怒吼，接受不了这样的结果，疯狂的进攻，怒刀连红。旭东升的脸色越发的难看，他手段尽出，什么绝招都用出来，可是始终被秦晨压制的没脾气。论实力，他感觉秦晨未必有多强，可秦晨变态的是他的防御，只要是不直接斩中对方，他的刀气卷中秦晨根本无法破开他的防御。一个小小的半步武帝，感觉防御几乎堪比一些中期武帝了，这让他如何能相信？旭东升双眼通红，他无法容忍自己在领先修为的情况下败给其他人。去死，去死！他暴吼一声，身上的气息再度爆炸，他施展出了禁术，一瞬间实力爆炸，轰的一下，他的战斗力顿时大爆炸，一刀削出，直接撕裂了空间，无尽的火光化作了囚笼，可以让秦晨避无可避，只能被杀。